Hello， 大家好，我是峰峰。明天就是我们熊猫堂出道成团3周年啦！一起拍手庆祝一下！这3年来真的非常的感谢大家的陪伴。那么峰峰在这个3周年的特别的日子里面，也有一份礼物要送给一直支持我们的饲养员们。就是我前段时间出差，然后在飞机上面很无聊，我就翻看了我的相册，哇，里面有好多的回忆，好多的珍贵的一些记忆的一些片段，然后都是曾经记录下来的。我觉得那个时候可能因为一些工作的关系不能发出来，或者说因为某些原因发不出来，但是我想趁现在这个机会把这些曾经没有公开过的记忆的一些这些回忆的这些视频啊、照片啊这些片段分享给大家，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面，感谢大家3年来对我们的支持。那就跟着我一起回到3年前，我们一起来回顾这3年我们的所有的故事吧。那我们就开始咯。时间来到2018年，这是我刚来北京的时候，在亚马逊工作。我真的以前是客服，没有骗大家，就是刚来北京的第一份工作真的是客服，就是我们的那些背景故事真的都不是编的，都是大家的亲身经历。然后这个是我当时租的房子，就是左手边这个小区。我记得非常清楚，我当时租了一个小卧室，是2980一个月。这是在南4环的位置吧，当时。这买了一个围裙，然后准备在家里做饭，觉得自己挺帅，居家好男人，一看就是在用那感觉。然后就开始了我的打工人生活，每天就是上班，然后摸鱼，然后自拍。不过好在同事们都非常的有趣，然后也交到了不少好朋友吧。然后这段是我当时在公司参加的第一个圣诞节，就是 party， 算是一个小年会的感觉。然后第一次给大家唱了一首歌，然后大家可以浅听一下，就是其实那个时候我唱歌跟现在其实还是有很大的不同的。然后也是因为喜欢唱歌嘛，所以就自己私底下也会去录一些歌什么的。我记得这个是我第一次找录音棚，然后给我录的歌，然后拍成这个视频。第一次，以前就好搞这些东西。然后当时人家看我还挺不错的，然后还给我赠送了一个，就是买1赠1，又让我多录了一首歌，挺开心的那时候。因为录一次不便宜，真的挺贵的。对于那个时候的我来说，就是可是笔不小的开销。还自己在家拍了个封面，很做作的这种，梦想做大歌星的。之后呢，又自己找了一个驻唱歌手的工作。其实那个时候对于没有任何舞台经验的我来说，就是也不算没有任何吧，就是大学的时候还会有一点，就是也没有特别怯场。当时唱的还挺开心的，我就是跟台下也有互动啊，也有什么。那个时候真的很胖，有一张照片我没放出来，就是从侧面拍的我真的很宽很厚，你知道吗？厚的像一棵树一样，就是特别圆，像个柱，像个圆柱体。然后后来的故事大家应该也就知道了，就是我就是去跟朋友唱 K 的时候，然后偶然知道了这个在组熊猫堂的这个的机会，然后就自己就是试了一下，然后结果没想到就试上了，然后于是就开启了
手魔堂的这个故事了吧。然后时间来到2019年，没错，对，我们训练其实是2019年开始的，所以熊猫堂出道是3周年，但是对于我们来说，其实已经经历这件事，或者说做这件事已经4年了。大家其实应该也有所了解，就是我们在出道之前呢，其实是不只有我们5个的，还有其他过来跟我们一起做这个团的训练生，最后经过淘汰呢，剩下了我们5个。所以这些照片当中，可能还会留有曾经那些跟我们一起训练过的同伴们。觉得那段时光也挺让人难忘的。很辛苦，也很就是有苦有乐吧，就是有哭有笑的日子。感谢和想念就是那个时候一直陪伴我们的老师们，就是那个时候每天给我们上课，每天都见。但是现在反倒好像好久好久才能见一面，而且有很多的老师就是好像也很少再见面了。但是还是非常感谢他们那个时候教了我们好多东西，把我们教成现在这个样子。接下来就是我们几个的生活了，就是我记得这张照片是我们训练的时候，好像是第1个周末，然后我们出去三里屯一起溜的。然后还有第1次梳油头啊什么的。对，这个是我的头像，对，大家非常非常熟悉我的头像。我给大家讲一下我这个头像的故事，大有来头。就是当时是这样的，就是我们5个人理发呢是统一在一个店里面理发的，然后这个店的这个理发师呢跟我们的老板跟我们的公司有长期的合作，所以我们去他那剪头呢是有优惠的。然后因为有一段时间公司没有安排理发了，但是我的头发太长了，所以我就自己去理发，去找那个理发师理发了。然后因为我们关系很熟嘛，所以他还是可以按照优惠价给我理的。但是我那天去的时候呢，那个理发师就是他手里有活，他没有办法给我理，然后于是他就给我找了另外一个理发师，然后给我理。然后那个理发师我记得长得还挺像古天乐的那种感觉，就那种。然后他给我理完，我觉得不错。然后我要去付钱的时候，然后我就去问那个理发师，我说这个老师是多少钱？他跟我说520。哇！我当时石化了，你知道吗？我说不出话了，我感觉我的魂儿都要从我的身体飞出去了。520，我这辈子没理过这么贵的头发。然后好在他后面跟我说，他说没事，你按照优惠价给就行了。我的天哪！我那天真的，我感觉比我平时坐过山车还刺激。然后我就赶紧拉着那个丁丁去三里屯拍了几张照片，然后这张照片就成了我的头像了。我觉得就是很贵，大家就记住这张照片很贵，520块钱的造型，真的。什么时候我能再做出比这个再贵的造型，然后我再换头像吧。然后后面呢，就是我们开始拍一些小企划了，就是大家知道的那些我们出道之前拍的那些舞蹈视频什么的，我就不一一把素材放进来了。就是大家看这些图应该能知道是哪些时候，就是哪些视频的那个造型吧。还有一些就是见不得人的，就是那种那种造型。然后这张是拍夜空中最亮的星的那个剧照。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我真的目前到现在为止都没有哪一次拍摄比这一次冷。这次是在北京，就是在北京当时冬天，然后一个高楼的一个天台上面，风巨大无比。然后我们穿的那个外套是很薄的，然后在那唱歌，然后导演呢也没有戴手套，就是光着这个手啊，然后就是在寒风里面很冻得通红，然后我们也冻得通红。真的那次真的是最冷的，目前为止没有哪一次超过这一次的寒冷。
那小企划结束之后呢，就开始正式专辑的录制了。然后这个是我们录第一张专辑 Asia 的碎碎念的时候拍摄的照片。我不记得这个是不是我们录的第一首歌了啊？但是我的相册里面好像只有这一张，就是我们录一专时候的一个照片。然后老师呢是陈维全老师。然后就开始我们的 MV 拍摄了。这个是千转的 MV 拍摄现场，就是这个是我们熊猫堂拍的第一支 MV， 对，是从千转开始拍的。这个大家应该是不知道的，这个只有我们自己知道。然后千转呢，当时拍的时候挺紧张的，因为第一次拍，然后可能也没有特别完全的放开，但是看了这些置景啊，还有什么什么，觉得好专业呀，当时还蛮长见识的，然后我记得第一次就是出早，这是第一次出早拍摄，然后冬天，然后早上特别冷，然后当时在化妆室，暖气很足，然后我画着就好像睡着，然后当时被化妆老师叫醒，还挺尴尬的。我当时第一次见化妆老师，然后还比较想就是惊一下，就是显得自己比较专业一点，然后结果睡着了。这张照片是我手机里为数不多的我们的5个人的合照。我觉得这是我们5个人合照里面我最喜欢的一张。我也不知道为啥，我就是很喜欢这张，我就感觉这张好像我们5个就是第一次凝聚到一起了，或者说就是更有凝聚力了，就比彼此走得更近了，或者是什么，我也不，就是给我一种这种感觉，我也不知道为啥，就是感觉这张照片，我很喜欢。我们就出国了，这是我们第一次出国去拍碎碎念的 MV， 去的巴厘岛。与巴厘岛冲浪！哇，那个时候反正我就觉得那边的景就是树很多，然后太阳很热，然后真的就像我小时候看的那种壁画里面的那种海滩一模一样，就是树很绿，海特别蓝，然后你从那个泳池往外望，哇，那个场景真的就非常的美。但不过我们就是不是去度假的，我们是去工作的。但是拍出来的照片都还真的是非常好看，那边也有很多世界奇观那种大的景什么的，也拍了很多的照片。第一次去这种热带国家，还挺开心的。然后我们回国的时候从香港转机，哇，人生第一次去香港，然后这是我在香港拍的唯一的一张照片，真的不能再多了，因为时间太短了，就没怎么拍太多照片。如果有机会的话，还想再去看看。然后这个我要说一下，这个是我们接的第一个外面的演出，这也不叫商演吧，就是第一次演出。然后当时我就记得就是用力过猛，我们5个人都用力过猛。然后当时是一个什么那种线下的一个活动，然后底下都是外国人，然后我们就到台下跟人家嗨，我感觉我们就是嗨得太过了，然后有点吓着人家了，就有种那种感觉。印象最深刻的就是这个。我就开始准备我们一专主打好度有度的 MV 拍摄了。然后这个是我的当时那个 MV 里面那个翅膀的那个装置，其实很复杂，就是那个翅膀要它好像是自动打开吧，还是怎么样，好像我忘了，就是当时很沉，然后搞这个当时搞了半天。请欣赏人类第一次去中央电视台时的反应。中央电视台，重要的时刻来了，这个是我们出道第一次首唱会，然后当时第一次跟饲养员们见面，
特别紧张。我记得第一首歌是千转吧，然后当时大家看到我们上去，然后哇，我没想到有那么多的人，然后记得跳第一支舞的时候身体都有点抖，然后唱的也有一点抖，然后当时齐哈是第一句，我当时都已经站在他旁边，已经听到他颤抖的声音了，我印象很深刻，当时真的很感动，大家来现场支持，真的没想到有那么多的人会来，人生难忘的一次记忆是你们给的，很爱你们，真的。然后呢，我觉得就是对于我们熊猫堂来说，是我们熊猫堂的转折点吧。我们熊猫堂的转折点来了，大家应该也知道了，我们去参加了这个节目。哎，这个制服真的很紧啊，真的很紧。当时第一次让他们就是调整之后，然后就调完以后就特别紧。我好久没有穿过这个衣服了。不知道以后还能不能再穿上，然后给大家再跳一次 We Rock We Rock the World We Rock the World 我绝不退让，出发一起冲向前吧，肆意狂想，有我的主张，跟世界过招，拿出我最骄傲的倔强 We rock the world 这绝对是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一笔，最特别的一笔，但也得说拜拜吧，希望以后会更好。在那之后呢，我们就获得了第一次杂志封面，还挺开心的。然后再回去休养的时候，就一直在健身，还有跟哈哈一起健身。那我觉得还有一件事情很开心，就是我们回来之后就一直在办各种演出，比如说730啊，还有像各种去其他的城市巡演。我觉得每次见到大家的时候都是我特别开心的时候，就是咋说呢，已经好久没有这种感觉了，就是好想大家呀，好想跟大家快点见面，真的，这是我最近最想的一件事情，不知道大家又想不想我们？哎个屁！这是我搬到新家的第一天，就是拿到钥匙的第一天。就你还没搬着呢，你只是把东西搬过来了。今天刚才齐哈帮我把这个床铺好了，怎么样？感觉我的新家？好小啊！不小了，2层呢。2层，人家是 loft 2层，你租得起2层是的。然后这个房东还特别贴心，送了我一个小灯，因为我但这个灯还用不了。这个小灯刚才我打开没有打开。声音太小了。好，怎么样？3、2、1。跳啊！你战术后仰是吧？可以。开始。你好黑哦。
好啦，时间终于回到了今年了，这是今年的3月份，我们去拍世界所有的浪漫的 MV， 来到了新疆的阿勒泰。就地上的那个绿色行李箱有个蓝色围巾啊。头好小啊。拜拜。这个就是猫界的我吧。这有点大坑。还有什么歌？宫保鸡丁的小歌呢？你们现在按那个色的高低弹一下。在这儿我们遇到了很多的小猫，它就是时不时会爬上你的餐桌啊，或者是跑到你的房间里面去，就是暖和暖和，这种其实还挺有意思的。然后我在这边呢过了我今年特别难忘的生日，就是大家还给我唱歌祝福什么的，很幸福。今年的生日过得很温暖，很幸福，很特别。还有就是这边的景真的很好看，像我一个出门旅游都不太爱拍照的人，我都想拿起相机然后拍周围的景色，因为我觉得这些景色真的很难见到，真的太美了。大自然真的很美呀。然后这只呢是跑到我跟切哈床上的那个小猫咪过来就是避寒的。这个呢是他们这儿当地的炒面，然后这个呢是半夜吃不起炒面的我吃的泡面。我在这边也拍了很多的照片，但是又还没来得及发。然后这个是我给他们2个抓拍的，是不是还不错？还挺好看吧？然后这个是就是欢迎回来。这就是我花了大概半天的时间吧，因为时间真的非常紧迫，花了半天的时间，然后整理到的一些素材，然后紧急的剪辑发给大家了。不知道大家看的开不开心？其实还有很多素材没有放进去，然后主要是怕时间太长，就是大家不愿意看，所以就先剪这些吧，以后可能还会有机会再给大家剪这种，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就告诉我。然后我觉得我在这里许个愿望，就是希望能快点见到大家，赶紧很想念大家。那我们3周年快乐，谢谢你陪伴我们3年，3年辛苦了。